好，之前我们讲设备，好，设备之后的话 CPU 涨，那 CPU 有时候 FOPOP 也涨，好，那再来机器人，好，那这几个族群里面，你会发现一件事情，就是说资金其实呢就在这些区块里，好，它就在这些区块里，那只是盘面在震荡，好，就是说呢指数还没有冲出去，好，所以呢大家的操作上面来说呢，它可能就涨几天之后换一下休息一下，但换来换去，你会发现就那几个族群，好，这什么概念？就是说事实上市场的资金它是有个共识，也就是说呢，你如果要买将来成长性强的，好，那将来可能会冲出去的，好，那最明确的其实就是几个成长的族群，好，那只是呢，现在盘面还没冲出去的时候的延续上面的这个力道就不见得是像砰一直冲，好，那可能涨了一下啊休息一下，涨一下休息一下，但是资金不拖这几种，好，还是这几种里面，所以这表示什么呢？就在等一样东西。大家好，欢迎收看金融软实力，让我们欢迎标股女王阮慧慈老师。大家好，今天是9月3号星期二。今天台股开高走低，停留在一个区间，指数跌了100多点，台积电就跌了8块钱，占了大部分的指数。族群一直在轮动，但是今天机器人概念股有上来。老师呢，这个轮动有什么迹象可循呢？我们应该要怎么投资？对，你看现在今天的话呢，就是台股是跌因为今天指数开盘的时候呢，开小红应该是开高上去了一下之后就一路往下是，那这一路下来呢，就跌了120几点那最低还跌到141点。好，那今天呢，当然就全指股休息台积电休息但是今天的话，机器人往上。好，所以你会发现，就是说，以最近盘面重点来讲，好，之前我们讲设备，好，设备之后的话 ，CPU 涨，那 CPU 有时候 FOPOP 也涨，好，那再来机器人，好，那这几个族群里面，你会发现一件事情，就是说资金其实呢就在那些区块里，好，它就在这些区块里，那只是盘面在震荡，好，就是说呢指数还没有冲出去，好，所以呢大家的操作上面来说呢，它可能就涨几天之后换一下休息一下，但换来换去，你会发现就那几个族群，好，这什么概念？就是说，事实上市场的资金它是有个共识，也就是说呢，你如果要买将来成长性强的，好，那将来可能会冲出去的，好，那最明确的其实就是几个成长的族群，好，只是呢，现在盘面还没冲出去的时候，它的延续上面的这个力道就不见得是像砰一直冲，好，那可能涨了一下啊休息一下，涨一下休息一下，但是资金不拖这几种，好，还是这几种里面，所以这表示什么呢？就在等一样东西，好，在等一样东西，好，等到呢什么正式脱离盘整要起攻讯号的时候，那么你就会发现资金它的延续力就会变强。好，这个就是说呢，今天你看到大盘盘稍微休息一下今天稍微休息一下今天稍微休息一下的时候，CPU 休息，好，但是机器人之前没有涨的，还没有涨的，今天就上来了。是，好，那半导体的话呢，虽然台积电休息，但设备股前2天整理一下今天有些也上来了。好，所以资金就在里面轮。好，那在里面轮，就是因为这几个它都有什么？它都有长线的利基。好，所以呢，这个盘就等一个讯号。那等这个讯号来之后，接下来就准备什么？遍地开花。好，还是这几个族群。好，你会说为什么就这几个族群？好，因为成长力道够强嘛。好，因为聪明资金它不会往那个成长力道比较小的，然后或者是呢比较乏善可陈的啊。你说，比方像航运，好，资金会往航运吗？啊，你会发现它就没有市场的共鸣。好，为什么？因为你没有长多的题材。好，所以呢，现在就是在长多的股票里面轮动。好，那就会问说现在等什么，对不对？对，老师是礼拜5的失业率吗？对，我们看这个礼拜有一些大事嘛那这个礼拜的话，当然前面的话呢，半导体展，明天半导体展。那但是最重要是在下面2个，礼拜4跟礼拜5因为礼拜4有什么？礼拜4有初请失业救济金的人数，对。然后其实上一次公布的时候，数字已经怎样？已经往下了。对，它已经开始怎样渐入佳境了。是，就是说呢，好消息就真的就是好消息了。只是因为呢，在之前上个月初的时候，就是因为这些东西，所以才被吓到。所以的话，市场上会怎样？你就会稍微会停看听，对，稍微观望一下下。好，但是呢，原则上上一次呢，后来因为初请失业救济金人数它是每一个礼拜公布，好，那失业率是1个月公布一次，好，那所以呢，初请失业救济金人数呢，在后来8月初之后那一次之后公布的数字，其实它都已经告诉你，前面那个就是一次性的现象，好，或者是当时因为这个飓风的现象，好，所以呢，基本上这个数字呢，应该基本上我觉得会越来越好。
好，那再来的话呢，8月的失业率，好，只要比预期稍微好一点，这个行情就按捺不住了，好，它就会正式往上。也就是说呢，这个礼拜的话就看这2个东西，啊，这2个东西我认为哈，基本上应该都会比预期要来得好。好，8月的失业率跟8月的非农就业，好，这一些东西基本上呢，就是这个行情呢就在等什么？等最后的一个确认。那这个东西一旦确认了，几乎也会确认9月份降息，大概就是1码。好，这个大概如果说2个数字符合预期的话，那9月降息就是1码啦。那1码的话呢，那接下来9月份的不确定因素大致上就拿掉了。好，所以呢，这个行情稍微震荡一下，等一下东西哈。那我觉得其实没有什么关系啊，因为它在等的时候就是轮动嘛，对不对？今天的话呢，来指数的话就是台积电下来嘛，是不是？是。那台积电下来的话，也还在这个区间里啊。对，所以你会发现哈，台积电就这个区间，好，就在这个区间里面啊。那你说它会不会回到前面？哦，这基本上是很难的。好，所以的话呢，就跟大盘意思一样嘛，有没有？大盘会回到前面吗？会前面的买点给你吗？好，基本上也回不来了。老师，我有个问题，就是今天成交量还是很少，非常小，对对，这就是在讲刚的嘛，因为今天礼拜几？今天礼拜2，对嘛？刚刚那个时候礼拜几？礼拜4跟礼拜5，对嘛？是不是剩没2天？好，所以呢，大家还在等，对，大家一定会有观望气氛，但是卖压也不重，哈，也就是说呢，它就是一个轮动，好，比如说之前呢，有一些族群涨了之后休息一下，但休息一下拉回也不多，好，那先休息过又开始往上，好，所以呢，这整个就是什么长线在保护短线，好，刚刚讲的为什么在那几个族群里，也是因为它长线保护短线，好，所以我们来看呢，来大盘哈，来这个拉回来哈，我们放大一点看哈，来放大一点看，是不是还这个区间？是，对不对？这区间完全没有变嘛，有没有？这个区间从这里有没有到这里？就这个区间还是一样嘛，已经换很久了，好吧？对，是，所以在这个区间里面，你靠近下缘就在那买方啊，然后呢，等到礼拜4、礼拜5，其实也剩没2天了嘛。好，这2个呢，只要符合预期，那接下来就可能要往上面去，就往上面要去突破了。好，所以呢，这个量就缩着，我认为是这个盘整盘哈，本来你就是拉回要量缩。好，那真的出量什么时候？是要攻击的时候嘛。好，所以呢，来这个指数呢，就靠近下面这边就是找买点。好，那上去这里的话呢，我觉得也下一次可能就有机会突破。好，因为下一次你可能就过了这个礼拜4、礼拜5的不确定性嘛。好，刚刚讲嘛，礼拜4、礼拜5这个，好，它就会直接连接到接下来月中月中的这个降息数字符合预期，那降息大概就1码基本上呢，那今年大概9月份的不确定因素大致上也就已经差不多了。好，所以呢，来这个时候要干嘛呢？这时候当然就是找好股票布局应该说好股票你就拉回找买点啦那但是今天我们先讲你看像昨天不是讲到说这个半导体这边设备不是稍微有休息吗？对不对？是，可是因为族群轮动，对，老师昨天有说万润会震荡一下就会上来，就会上去，结果今天对，今天就上来了。你看它其实都快要去创新高了是，因为它昨天是分盘交易回来第1天嘛，对不对？那第1天的话会怎样？第1天差额都会稍稍震荡一下嘛，是啊，所以呢，你看震荡完之后，来今天万润有没有？今天就没客气了，有没有？今天怎样？今天就直接越走越高。对，它这个离前面剩一点点了其实马上就要创新高了是，所以呢，你就可以看到最近的话呢，这个设备股稍微休息一下但我觉得应该这2天就要转强了为什么呢？因为其实你在整个产业能见度上面他们还是非常明确的就是说呢，东西很明确因为也不是只有 CoWoS， 还有后面的这个 Info 啊之类的这些，那其实都受惠那加上呢，这里面如果以扩厂的进度来说其实现在很多人在上修明年台积电 CoWoS 那个年底的产能就是说本来大家是说今年可能4万片，那明年可能5、6万片，现在有些都已经修到7万多片去了所以呢，设备一定走在前面是，对不对？你量产之前什么东西要进去，对不对？这个就是军火商要进去，对，设备也先进去，要不然做什么？所以呢，这基本上就是走在他们前面。好，所以呢，来万润也是所以我觉得就准备创新高了啦那这比价空间也很大那么基本上新的订单有几个都独家万润是独家那君华也是独家。好，我们来看看君华来君华今天有没有？好，今天也翻红了是，就是呢，昨天我们才讲到嘛，对不对？
来，这个趋势是多头，对不对？就是一底比底高哈。那只是你如果是买在这边的话，当然短线就稍稍比较吃亏但是呢，来我们什么时候买的，对不对？我们买的位置都公开跟大家讲，8月6号，很漂亮这个位置是有没有？我们买了之后上去，还回来又回来测了一次又回来测到成本这边，然后呢再来就上去了是那个时候价钱就很漂亮嘛，是675，哎呀，看675块然后而且我们还是怎样上次也赚了一段我们是每一段避掉大跌那一段，我们上次也是赚了一段上去创新高，然后拉回来有没有675块非常漂亮的买点有没有？结果就一路往上有没有？所以你675块买有没有？到今天多少？今天多少？今天现在还是900多，好不好？911所以呢，你从675块到今天多少？911块我们不要算最高点我们单单算这样子，你看多少？有没有？你这样加起来有没有？也是200多块，好不好？对，所以基本上就好股票你拉回要早买一点因为呢它是 CoWAS 的股票但是它也不只有 CoWAS 它 Info 也是受惠而且它新的追单里面就是独家他们就是独家订单，所以这个接下来的话有没有？我觉得很快就是往上面创新高。好，所以这是告诉大家什么？来，有时候震荡是好事，有没有？因为呢，盘如果没有拉回，就没有这个买点嘛，对不对？是。是不是我们做2次？我们做2次，上次有没有？再上一次我们也是嘛，也是很漂亮卖点在这里，有没有？有没有？不到900它最高到900附近嘛，是不是？然后我们是在800多出嘛，还没有出最高但就这附近啦，860这附近出掉，这里出掉，这里接回来，再赚一大段，有没有？那这里没有出没有出为什么？200多块不用出因为呢你也不会回到这个价位了回不去了啦。那接下来接下来的话还是一样会创新高，超开心的。对，所以设备来讲就是呢基本上呢接下来这个还是一样要往上应该是讲说他们本来就是最强的军火商啦，而且因为现在要在地化大家知道我们这个台湾将来就是矽岛那矽岛我们现在国家队各种国家队陆续都在成型所以呢半导体国家队这个当然就很重要因为我们就是国产化啦基本上就是用自己的然后再加上呢现在又遍地开花所以呢来军华它一样也是会大涨。对，讲到这个我们来看一下就是既然讲到这几个族群就是说大家看到在几个族群里轮动但是有的今天来看一下最近这2天比较弱的，像 CPU 里面那么这2天光盛就有拉回，对不对？对，来看看光盛现在拉回到390块附近来，那你拉回到这里要做什么？我们看它第2季毛利其实已经很高，第3季可能更高那 Google 这个大单这个大单还在持续之中然后那除了这个之外，它还有另外一个新的客户这个新客户将来也会一起贡献。好，但重点就是你们现在呢做股票，记得我们就要看什么？要看接下来就是呢就要看未来啦做股票你不能一直看照后镜，好吗？那如果以它现在的进度来看，明年的话应该25块甚至更高这个机会都很大。好，所以如25块来说的话，那 CPU 其实是会越来越好为什么？因为你今年是开始有一些大厂的订单进来为什么呢？因为你这个进来像 Google 它在台湾嘛它在台湾的话，你基本上它就是要在地化因为像 Google 其他 CSP 厂很多都已经在台湾所以呢你在地供应在地供应当然是找自己在地的比较近比较方便，这样台湾东西做的也不错所以呢这还有加上一个去中化所以呢这就是什么？这就是呢这个光的这一块光的这一块其实不是只有 CPU 而已光通讯那一块其实本来就会在去中化但是矽光子 CPU 是又接在后面所以你明年又会比今年好，后年又比明年好，对不对？那如果是以明年25块来说，25倍 PE 的话，这个价钱就有很大空间。好，所以呢，我觉得有时候拉回是好事啦，因为没有拉回你就没有下一次的机会嘛，是不是？就没有买点。对，就没有漂亮的买点，但长线还是往长线的方向啦，就像上次军华拉回的时候也是一样嘛，拉回之后你就下次的买点，所以这个呢，如果你用25块就好，25倍，其实都很大空间，所以这个应该都要去找买点喽。老师，而且我们今天有把一档6天大赚的股票接回来哦。对，我们来看看今天的话呢，另外一档股票也非常漂亮来，我们早上这个把罗森接回来是这个有没有讲到这一档？是不是就是上次一口气就赚了40个百分点，而且才6天，对，而且才6天就40%那这是我们上次出在哪里？我们上次出在150块附近，赚了40个百分点
那来这个机会又来了哈，就是呢赚钱赚了以后可以继续赚。好，现在回到哪里？好，早上大概在130几块，对不对？是。那150出，好，那130几块我们今天早上接回来，好，其实接回来也不错，好，这个准备要继续往上面创新高。所以你看到今天机器人强。对不对？其实哦，来看一下哦，这个机器人里面，今天精锐也上去啊，这个是机器人的股王啊，今天股王就发威了，有没有？精锐是里面市值最高的哈，啊，今天涨停板它市值已经480亿了。好，哎，480亿，哇！你看哈，这个呢，这个机器人的股王带头带，好，那这个比价效应就要开始了。好，那大家就会问说，哎，比价效应还有谁可以比价？哈，那当然的话，这个整串里面哈，其实机器人它就是它也是明年会比今年更好啦，好，就是一年比一年好，好，为什么？因为这个商机它说起来不是只有在人形机器人，好，它应该是说整个工业化4.0。好，那这个比价效应，我们就回来看另外一档，有没有？来看看这个哈，这市值，哎，这市值400多，对不对？对，这市值只有20几。哇，差太多了吧？而且这是最便宜，那超便宜，最便宜的机器人哈。而且呢，它的东西很特别哈，在台湾是没有几家啦。好，然后像台湾少数，真的很少数，可是你在比较精密的零件上面，你就是要用哈，你就是要用，所以这优势其实很强哈。机械关节啦，它也是工具机概念哈，所以其实呢，盘面上非常非常多好机会啊，所以我才说哈，就是轮动哈，这个几个族群里面哈，现在呢是怎样，就是互相轮动哈。那接下来哈，等到这个礼拜的不确定因素拿掉之后，那么我觉得可能就准备遍地开花了啊！因为这个不确定因素拿掉，等于你9月中也笃定了呀。好，9月中 CPI 大致上9月中降息啊，大致上也笃定了。好，所以呢，老师，我们庆腾好像上次也是大赚哦。我们也是大赚。哎，真的啊！哎，这个小编你看，马上就被他发现。没错，因为上次我的记忆力可是很好的，上次就挣得很开心。好，啊，这一次的话有没有也是拉回来哈？你看这个也是拉回来，第二次机会又来了哈。那所以呢，来这个就是呢，这个盘面上哈，这个指数稍微拉回，好，但是个股呢还是非常活泼。为什么？就是那个火种还在啊。也就是说呢，其实今年哈资金是真的就是不是房市就股市啦。好，不是房市就是股市。好，那房市的话，当然哈，我觉得就是也不会怎么下来啦。好，那只是稍微就是最近这个贷款问题嘛。好，不过政府已经开始出面讲话了。好，那当然你自住的话没有问题啦。好，自用的是一定没有问题。好，那投资客的话，当然好，他就可能就会有一些资金就放到别的地方。那股市又刚好在低档。好，所以呢，好股票还是要把握好哈。那该创新高的还是一样，后面会创新高哦。是没错，我们的来意今天也是继续创新高，昨天涨停，今天还是很强哎。对啊，你看来意有昨天正式往上面突破哈。我昨天是不是说这个第一阶段对不对？第一阶段出生段，然后呢中期整理哈，中期整理、中段整理结束之后往上面怎么样？昨天正式突破，所以385块创新高。老师有说他要进第二个区间，进入第二阶段，对不对？第二阶段的话，第二目标价哈，所以很多股票都是这样哦，它一段一段会涨，一直超过你想象啊。就像我们以前早期这个之前的去年的材料啦这些哈，它也是一段一段那个从100多块最后涨到1000块。去年的材料简直是老师的代表作。对啊，那个以前的宝瑞也是哈，那个更夸张啊，那更夸张，但是一大段一大段哈，这个是常见涨不完。好，那这个都因为基本面很强，好，有基本面的独特的利基。好，来我们看来意昨天是不是创新高，对不对？是。那今天的话，哎，来意怎样？来意今天又继续创新高，好，超强的397.5，好不好？4字头就要来了啊！我们现在获利多少啦？108。对，我们已经足赚206块了。哎，老师之前说先看5成，再看1倍，对啊。老师现在已经1倍了，那之后要看多少？哎，我好像昨天有不小心暗示出来哈，真的就是呢，第一阶段3字头，第二阶段什么字头？昨天有讲哦，自己倒回去看，对啊。所以呢，这个基本上哈，这个第二阶段通常是不小于第一阶段啦，好，这个真的记得哦，初升段、主升段的概念是这样。而且因为现在正要开始进入什么？现在正准备要进入第4季旺季，哈，就是它现在是淡季哦，好，现在算淡季哦，不过淡季里成绩已经很不得了了，是还是很强，哎，这个淡季成绩已经很好了，那下半年动能就超强啊，因为这个扩产要扩很多嘛，好，为什么？它这个一个就是 Hoka， 好 ，Hoka 这个成长力道很强，好，那另外的话，艾迪达成长也很强，啊，第4季开始的话，它另外
外一个 Uniqlo 哈，那 Uniqlo 明年成长力道也很强哦，哈，这个也非常可观哈。当然是因为它鞋子有独特的利基啦，所以这是隐形的，另外台湾隐形冠军，然后获利就非常好，对不对？对，所以呢就赚很多哈。我们191块哈，191块，那这全市场没人知道，有没有？真的没看错哈，1字头有没有？就可以赚很多。那这个呢就爆红哈，真的是爆红哎。对，我今天发现了我们小编，没错，我偷偷去买了。我们小编也有，好不好？对不对？我们小编也有，难怪小编每次讲的时候都开心的要命。对，他都可以讲的这个非常的这个非常的生动，因为他就是感同身受。哎，我们来看一下，长怎样？是没错，现在是来到购物台，是不是？现在来看阮老师购物台。我们小编他今天就是我说这每天他都非常的开心。我们来看一下，哎，我看一下，我觉得长得还不错啊，来看一下，对，还形状还蛮好看的啊，对啊，真的很好穿。哎，你穿的时候有觉得逛街有逛比较久吗？有，这样是因为它走路会回弹的感觉，对，完全不会累。那如果你走路都跳动好跳吧，跳一下会怎样？跳一下好跳吗？哎，好像还不错啊。对，很会怎样？会回弹呐，是不是？对。那回弹的时候就会脚比较舒服，是不是？是，就是走路比较不会累。哦，走路比较累，所以适合逛街。对，没错，对，适合去败家。然后呢，还有适合什么？适合跨年啊，跨年的时候很适合。哎，跨年其实都在家里啦，真的都躺着。对，我们小编其实也是一个宅女啊。然后呢，所以的话，哎，也很适合给老人家，对不对？是，准备可以去迪士尼了。可以去迪士尼，就好好的给他逛个够，大人小孩哦，小朋友也很适合。没错。所以呢，你看，其实我觉得应该就是感觉好像体感蛮好的哈，感觉还不错啊。所以你看，我们小编很开心，因为呢，他穿的这个开心的鞋子，然后呢，股票赚钱。没错。所以每次讲到来意的时候，都非常的生动，就是它就是一个什么，就是实际上面这个体感有感觉到底差在哪里了。好，来我们回来这个，今天我们不是购物台，好，我们也没有业配，好吗？我们没有业配，没有业配哈，我们只是呢，就是小编有穿给大家看一下，因为很多人说，哎，这什么牌子没看过哈？这个就是最近这2年爆红的牌子。好啦，那还是要来庆祝一下我们的来意，今天呢397.5元再创新高喽哈！恭喜大家，全部都是超过倍数的获利。好，所以呢，来这个多头呢，其实还没有结束啊，长线呢高点也会过好，所以重点就是想要跟上新标股的朋友，等一下就有电话好，就可以打电话来跟上我们喽。想要跟上的朋友，赶快打电话进来。那我们明天见喽，拜拜。拜拜。大家对今天的节目有什么问题吗？如果你有任何问题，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也可以加入我们的官方 LINE 小老鼠 Power8888。那我们明天见喽，拜拜，拜拜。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